江南一带有一个吉祥镇，此处地处偏僻，交通不便，当地的人都以捕鱼为生。吉祥镇的东边有一户人家，姓李，李老汉已经43岁了，妻子为他生了4个女儿，年初的时候刚刚给他生了个儿子。老来得子的李老汉心中非常的高兴，看着儿子胖嘟嘟的脸庞，他觉得自己这一辈子总算是有寄托了。不过李老汉家因为家中孩子众多，而且都是女儿，劳动力又少，所以比一般的家庭都要贫穷。自从得了儿子以后，李老汉对这4个女儿是百般看不惯，总想着早早地把这4个女儿给嫁出去，然后自己得一笔丰厚的彩礼。4个女儿中，二女儿李依然是最漂亮的，她不光人长得漂亮，而且织布绣花样样精通，如今已经15岁了，上门来李家提亲的人数不胜数。不过李老汉却有着自己的小心思，他觉得4个女儿中也只有二女儿有望嫁个有钱人，如果对方能给出丰厚的彩礼，那么将来自己和儿子将会吃喝不愁。一年后，媒婆来到了李老汉家，他对李老汉说道，城中赵员外家儿子赵伟今年刚刚17岁，和李依然十分般配。李老汉一听赵员外，两只眼睛立即瞪大了，要知道赵员外乃是城中数一数二的富贵人，而且膝下只有赵伟这么一个独子。虽然赵伟从小体弱多病，但是如果让李依然嫁过去的话，对李家来说乃是天大的好事啊。就这样，李依然在父亲和媒婆的主持之下，和城中赵员外的儿子赵伟成亲了。可是好景不长，李依然嫁到赵家还没有一年，赵员外的儿子赵伟就因病去世了。按理来说，李依然嫁过去没有孩子是完全可以改嫁的，可是他的父亲李老汉并不同意，因为他觉得李依然只要不改嫁就还是赵家的媳妇，赵家家大业大，自己总会有所沾光的。可是李依然在赵家过得并不如意，赵员外和夫人都觉得是李依然命硬克死了自己的儿子，所以平日里对李依然百般刁难。李依然也是一个性格刚硬之人，看到公公婆婆对自己如此刁难，于是提出要搬到山中居住。就这样，李依然收拾好了包裹，搬到了偏僻的乡下居住。他住的地方四面都是山，山上有一个寺庙，山下只有李依然这么一户人家。公公婆婆看到李依然执意要搬走，又想着那里人烟稀少，于是同意了李依然搬到乡下居住。这一日将近傍晚，李依然在院子之中打扫，突然一个书生打扮的男子走进了院子，并且声称自己是路过此地，想要讨口水喝。李依然也没有多想，转身回去给这书生端了一杯水。这书生在喝水的时候问李依然附近有没有客栈，自己从远方而来，眼看天就要黑了，得找个落脚点居住。李依然对书生说道，此处地处偏僻，你如果要找住的地方得去往镇上，不过恐怕天黑之前你是赶不到镇上去了。书生听了以后表现得非常着急，李依然看在眼里，突然想起了自己死去的丈夫，丈夫生前也是这般书生打扮，极其喜爱读书，若不是因病去世，或许还能考个功名。于是李依然对这书生说道，我家院子之中还有一间空房，如果你不嫌弃的话就住在此地吧。书生一听表现得十分激动，他连忙向李依然鞠躬致谢，并声称自己第二天一大早就会离开，绝不会给李依然添任何麻烦。可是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晚上的时候下了一夜的暴雨，第二天书生刚准备启程去往镇上的时候，发现去往镇上的必经之路被雨水给冲塌了。不光如此，大雨还在一直下，就算现在道路没有被冲塌，
这满是泥泞的山路也是很不好走。无奈之下，书生只好在李依然家暂时住了下来。大雨一连下了好多天，书生和李依然在这些天的相处中也是慢慢产生了感情。不过李依然觉得自己只是一个寡妇，实在是不该有那些乱七八糟的想法。这一日，李依然在厨房之中做饭，一不小心割到了手，书生赶紧跑上前来，面露关切之色，又是替李依然包扎伤口，又是口头关切。李依然自小被父亲轻待，出嫁之后又早早地守了寡，从来没有一个人像这书生一样关心自己，一时之间他伤心地呜呜哭了起来。书生以为李依然太过疼痛，赶忙出声安慰，可是李依然哭得更大声了，他把自己心中的想法告诉了书生。书生听了李依然的话以后，也是一本正经地对李依然说道，我自小失去了父母，在你这儿住了这些天，让我有了家的温暖。如果你不嫌弃我是一个穷书生的话，那么我带你离开这里，我们俩做一对恩爱的夫妻可好？李依然听了以后有些心动，但是转念一想，自己身无分文，就算跟着书生离开了这里，该拿什么来维持生计呢？书生仿佛看出了李依然的顾虑，他对李依然说道，这山中的寺庙之中有很多的香火钱，我在无意之中发现方丈把香火钱都藏在自己平日诵经的房间之中，你可以假借拜佛为由前去偷了那些香火钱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远走高飞了。李依然听了书生的话之后也没有犹豫，当天晚上书生和李依然一同潜入了那寺庙之中。书生声称李依然身材小巧，可以钻过那窗子，自己在外面放风，确保万无一失。李依然心思单纯，信了书生的话，就这样钻进了窗户之内，进了房间。可是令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方丈居然直直地站在房间之中，看到李依然进来之后捋了捋胡须说道，你终于来了。李依然不明所以，按理来说现在已是深更半夜，方丈早该已经休息了，为什么会站在此处呢？方丈似乎看出了李依然心中的想法，对李依然说道，先把衣服脱掉吧。李依然听此一言不觉有些发愣，都说出家人以慈悲为怀，难不成这老方丈觊觎自己的美色，意图图谋不轨？他刚想要转身离开，谁知老方丈身手极快，一下子就扯下了李依然的衣服，一时之间李依然的肩头便露了出来。只见李依然原本白皙的肩头有一个紫青色的手掌印，李依然觉得十分害怕，连忙问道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那老方丈叹息一声说道，哎，你被山精迷了眼，你且不要出声，我知道他就在外面，等我出去和他较量较量。就这样，老方丈慢慢地走出了屋子。那书生看到老方丈出来之后，嘴里恶狠狠地说道，这臭娘们居然这么没用，这么快就被发现了。说完之后转身就想逃跑，可老方丈哪里会轻易让他逃脱呢？只见老方丈手中拿出了一串佛珠，直直地朝着那书生掷了过去。书生赶紧躲闪，可那佛珠好像有生命似的，书生跑向哪里，佛珠就追到哪里，最终那书生精疲力尽，被佛珠给死死禁锢住。而此时李依然也从房间里走了出来，他看着幻化为原形的书生泪流满面，没有想到自己遇人不熟，要不是有老方丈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老方丈转身对李依然说道，你今生注定没有夫妻缘分，若是强求的话，只能害人害己，望你好自为之吧。经过这一番变故之后，李依然也死心了。几天之后，他对赵员外和夫人表明了自己的心意，然后上山削发为尼，从此以后青灯古佛，了此残生。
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愿佛光照耀全家，吉如意伴您永远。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给我点个赞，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，或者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，咱们下。